要不是有监控，我万万不敢相信小姐姐正在让父亲帮她检查自行车。男子猛然转动车轮，突然听到一阵急促的异响。啥情况啊？仔细看才发现是小姐姐的恶作剧，可是男子并没有发现。男子立刻用扳手解了紧螺丝，然后再次转动车轮，不料小姐姐又开始表演了。此时男子懵了，他听着近在耳边的声音，感觉很奇怪，可是就是找不出问题。眼下女儿就在旁边看着，男子也倍感丢脸，只能再次紧了紧螺丝，希望能够奏效。这可把小姐姐乐坏了，小姐姐真是太坑爹，如果继续演奏下去，男子就算把车子拆了，恐怕也找不出任何问题。